大家好，最近2天柴犬币的价格没有什么大的行情，但是有个非常有趣的地方是值得注意的。有社交媒体提到，关于投资者们关注柴犬币在推特上的一种热门气氛的趋势，提及这个话题的数量和次数非常庞大。这也说明，关注和讨论关于柴犬币的人是非常兴奋，并且非常期待未来的行情。尤其是 Shibarium 的发布，已经有非常多的人意识到，并且明白了解这个 Bit 版本会在什么时间发布，以及会发布什么内容。这同时会导致很多人产生不安的情绪。这种情绪主要的几种表现是害怕错过机会和行情。这期我们聊下这方面的话题。另外，也会有些新的项目将会展现在 Shibarium 的相关版本中，也是非常让投资者期待的。这对柴犬币未来的价格和市场行情非常重要。请大家一定收听本期视频到最后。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帮忙点赞，非常感谢。如果大家想随时了解所有关于加密货币的新闻、预测，并在加密货币的圈子中在消息面领先别人一步，请一定要订阅一下本频道，让我有动力提供更多的内容。同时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通知，以方便随时加入我们。那目前我们大部分人的习惯是不断的变化我们的投资策略，也有很多做短线的。如果你是新加入币圈的投资者，你不确定在哪里买加密货币比较踏实可靠，让你有安全感，我推荐大家去币安买，上面的币种比较齐全，而且是大平台，值得信任。回到主题，现在有越来越多的人对柴犬币产生期待和兴趣，而且它不是由价格导致的。当前阶段柴犬币的价格实际上是偏低的，比特币也下跌了一些，包括狗狗币和以太坊都有不同程度的下跌。所以柴犬币价格的波动并不是导致人们兴奋和关注柴犬币的原因的。柴犬币在推特上被提及和讨论的次数最近高达10万次，是一个非常真实的数据。与此同时，围绕 Shibarium 的兴奋情绪在社区中引起了很大的反馈。事实上，会有一些新的项目被推出，并提供对 Shibarium 的访问权限。越来越多的人开始相信，这是一个非常重要、非常强烈的信号。投资者对 Shibarium 上搭建的项目兴趣非常强烈。理论上，如果没有项目方开发项目，其他的一切都变得没有意义。很多应用程序、游戏对 Shibarium 帮助非常大，这推动了人们更深入地了解 Shibarium 和使用它。目前，它还处于一个早期阶段，是非常空旷的平台。很多小团队、工程师和开发者都在陆续加入进来。早些时候就有传言，新的版本会在今年晚些某个时候上线。大多人期待是在夏天到来的时间点，因为宏观经济也会在那个时间点回暖。如果没有经常关注官方的推文，很多人都不清楚项目方的任何细节。而关于新版本的发布，被很多人当成是谣言。相关的区块链节点正在验证当中。多数投资人对这些偏技术层面的东西并不关心，他们只关心价格以及可以赚多少钱。但是这对 Shiba Inu 的投资者是意义重大的，很多知识非常有必要了解清楚。事实上，如果有人想开采加密货币，比如挖掘比特币或以太坊，以及任何类似的东西，如果是比特币，则需要一个 ASIC miner， 如果是以太坊经典，那么很多人就会选择用显卡来挖掘它。总之概括起来，都是可以归类到计算机或者相关的部件、组件等等，然后把相关程序下载到计算机中，单机开始，这样把程序运行起来，就会开始挖掘加密货币，然后进行区块链的验证。听起来有些复杂，但是如果是投资者自己参与这些事情，自己本身也是矿池的一部分，那么这些行为就会变得很积极。一般情况下，需要先购买一台电脑，然后需要持续的供电开机等等，也会产生持续的电费。但是节点现在基本上提供了这些电脑和硬件，它们有相关的节点，也有持续运行的计算机，他们会把其中的一部分用于验证 Shibarium 上的区块链，这也是让很多人热门讨论的地方。这里的过程让人觉得会介入一些灰色地带、黑产等等，我自己也有非常疑惑的地方。很多投资者也不是100%确定现在的节点验证是否也明白这一点。但是 Shibarium 区块链上的任何验证者都只能容纳100个验证者，
然后每个验证者都必须提交申请，并且他们必须要获得批准，有点类似求职者面试的环节，由此进行相关的验证。在 Shivarium 区块链上，另一方面，对我个人来说，拥有一个去中心化的区块链是非常奇怪的。你必须涉及到一个中央机构来验证，所以这部分是我比较困惑的地方。但我不知道有没有大量的投资者研究节点验证相关的问题。有很多身边的朋友进行了相关的节点验证，都被拒绝了。现在也不确定他们是否已经完成了申请流程，因为如果有人试图使用它们来验证，但他们没有验证器批准，比如 Satoshi 没有批准他们进行的验证，那么这就是非常奇怪的。所以他们可能正在加紧准备，并准备在这个时间点这样去操作。但是让我们屏蔽掉社区当中浓烈的兴奋情绪所带来的迷惑，因为除非他们得到 Satoshi 或我们去中心化区块链中的中央权威机构的批准，否则他们根本无法验证 Shibarium 区块链。所以种种消息和迹象证明，项目方正在做一系列的准备，同时他们也会经历所有的验证过程，同时会批准这些验证申请。所有的投资者或者说是第一个验证器的申请事件都能够在已经建立的 Shibarium 区块链上完成，很多投资者都很期待这个项目的最新进展。我个人也希望这不是一个不能落地的空气项目。如果 Shibarium 真的完成了预期的结果，那人们就会看到柴犬币生态系统的巨大增长。同时，我个人非常希望这种大规模的增长能够燃烧摧毁数万亿的柴犬代币，同时会让代币价格有巨大的价值提升，因为每个人都围绕这个 Shibarium 第二层区块链产生相关的交集，并且整个社区也在非常积极的支持事件的发展。不知道大家的想法是怎样的，希望可以在评论区看到大家的高见。好了，以上就是本次的全部内容。另外，我想说明一下，我这不是专门提供财务建议的渠道，我们不要求您做任何资产投资，我这只是一个讨论和分享内容的小圈子。考虑到这一点，在您投资任何东西之前，我建议您对您要投资的东西进行彻底的广泛的研究。希望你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如果您是加密货币持有者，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并确保订阅和点赞，非常感谢。那就这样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